虽然我奶奶希望我能跟你交往，但是我觉得你们两个人不只是单纯一起工作的伙伴而已。我对韩少元是有不一样的想法，不过那是我个人的感觉。所以你跟我一样都是单恋了？明天有时间见面。是你甩我女儿耳光是不是？我也正想要看看你长什么德行。她是李真淑，她女儿。已经过了40分钟了，怎么还不来？这样太过分了吧？不可能，李真淑，我好不容易摆脱了过去，你要用这种方式干涉我的人生？周一至周五晚上7点，全新2小时，说出你的心愿。